接下来我会跟各位介绍我们下一个分享的，就是刚刚有上来两分钟分享，他就那个世奇。那他如何说他在平常工作，然后如何去在繁门，他有自己的想法、自己的梦想，然后他如何把他的概念带到这边跟各位我们分享。让我们热烈欢迎他。各位好，我刚有稍微自我介绍了一下了哈，那我还是特地的啊写出来这样子。那我是高雄人，那这个是比较重要的一个啊，也是特别广告一下，我是 iPad 爱宠物的共同创办人。那我们今年3月27号才开始才成立营运的这样子。那我想请问一下在座的各位有养宠物的举手，有养猫或狗的。好，谢谢哦，还蛮多人的哈。那为什么我的标题要写忐忑的梦想呢？那为什么又会写画上这张图呢？有梦想不是很好吗？对不对？各位的梦想是什么？开跑车吗？住豪宅吗？还是可以跟老板说，我明天开始我不用再上班了，对不对？我的朋友前几天跟我说啊，他是会计师事务所的。各位应该都知，应该有稍微了解，11月到5月底是会计业最忙的时候。他就跟我说，忙季结束，我要换工作了。然后呢，这个礼拜他跟我说，9月份我们员工旅游，我就说啊，你不是要离职吗？跟你员工旅游有什么关系？我说，我觉得员工旅游这次是去日本，公司补助一半的费用，我去完我再离职。我觉得说。他9月份工作过后，他应该会说11月忙季快到了，我应该走不开。那我就想说，到底是什么样的原因让你搁置你的梦想，那持续你现在既有的生活？我不知道各位现在有没有这样的感觉，如果你没有在你梦想的路上的话，什么样的因素牵制你的路呢？这张图就是你面对梦想的时候，你会很忐忑，想着未来你的样子是怎么样，但是现实的生活把你困住了，什么样的原因，所以你会很苦恼。但是我发现有两个时间点你会非常的快乐。第一个，晚上你在洗澡的时候，一进厕所看到要镜子里面的自己，你幻想成自己是贾博士，你幻想你是女生的话，你幻想是你是林志玲。就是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自己也会这样子。洗澡的时候，洗澡进去跟出来那时候是最快乐的。我都觉得说，我 iPad 好像很成功了，可是没有，现在很痛苦，是一样的意思。那另外第二个时间点什么时候？晚上盖上棉被，关上灯，电灯的时候，你就开始往想，想，想，想。这就是所谓马云说的，晚上想想千条路，早上起来走原路。各位有没有这样的感觉？所以呢，为什么我把这句话写在最下面？这句话就是。那些年我一起反正无所谓，反正就是九把刀说的，被嘲笑的梦想才有实现的价值，即使跌倒了姿势也会很豪迈。各位是不是曾经跟朋友或者是家人说过你想做什么？无论你想开店，你想创业，或者是你想当艺人，你想跳舞，甚至你想打篮球，别人是不是笑你傻？养得活自己吗？那林叔是怎么来的？他不是打篮球吗？是不是有太多的例子？虽然说你说出来会被人家笑，别人为什么会笑你？因为他怕你真的达到了之后呢，就证明自己是错了。如果今天你去打篮球，你真的变成林书豪那样子的成就之后，是不是证明我当初说的是错的？他为了你跟他不，他为了怕你变得跟他不一样，所以他会牵制你的动作。所以遇到了被嘲笑的梦想，说出来会被嘲笑的梦想的话。你要坚持住，真的想做了就去做了。什么样的因素会牵制你的梦想？第一个，左上角被链子锁起来的钱，就是所谓的负债。你失败了，你就会有负债。那怎么去衡量这个负债是不是你可以 handle？ 假设你负债100万，你之后跑业务，你一个月有5到10万的收入，你可不可以承担？可以，一个月2-3万还得起，跟你现在背的房贷差异不大。第二个，
这个不是叫你去环岛，没有计程车，没有钱买脚踏车，是你没有那个体力。有的人会担心自己的健康状况没有办法去负荷创业或者是坚持梦想那个高压的环境。所以呢，如果你的梦想非常的强大，那你就要去克服你自己体力上面的问题。如果没有办法，这个梦想可能不是你真正想做的事情，可能是因为权，可能是因为名，或者是等等的因素。再来，这下面的这个是父母的期望。我想大部分的人在面对梦想的时候，家人给你一两句算是泼冷水的话，或者是不管是怎么样，当你在你面对梦想的时候，你可能会很叛逆。可是当你在痛苦的时候、低潮的时候，你会想想父母是对的，或者是当妈妈在难过的时候，你会觉得说算了，我还是回来原来的岗位。最后一个，你怕你没钱，很多事情是没钱做不了的，但是你不做了，你拿得到钱吗？对不对？你不下定决心，你不去做，别人根本没有办法认同你，你只是被跟别人说他看不到你的动作，他不会被你打动啊。所以呢，不要害怕失败，失败只是还没有成功而已。时间多久不知道，但是各位要做。这张图呢，要说明什么事情？你真的开始做的时候，排除掉上面刚四个因素之后，你真的开始做的时候，你会面对这样子一个曲线。我想说 ，Sonia 可能会比较也蛮了解 ，Edward 也蛮了解。一开始你会觉得，你的梦想非常的大，我这样做就一定 OK， 所以一切都会很顺利。你的心智状态都会非常的 OK。到中间呢，会到了一个叫做知情的悲观。你了解了事实的之后呢，你会发现钱不够，体力好像 hold 不住，父母给你的压力好像越来越大了，金钱的洞好像越烧越多，所以你会变成一个知情的悲观。因为知情的悲观，你会产生一个存在意义的危机。我当初为什么创业？我当初为什么要环岛？脚踏车还破了。在花东又没有车，又没有人可以帮你修车，你还自己签，对不对？各种的因素都会导致你在这个时候最低潮的时候存在意义的危机。存在意义的危机，如果你继续低潮下去，就会造成你的放弃，就是下面这个 crash burn 这里。那如果你撑过去了之后呢，就是所谓的有志的乐观，就是公司转机的时候，就是你蜕变的时候。所以这里是最难熬的。一开始你要无知的乐观，到你真的去做那件事情的时候是最难熬的。第二个难熬的点，就是在存在意义、自我肯定跟自我否定的时候。这就是我刚才两分钟自我介绍的第二项，为什么会有叫做正面思考。在这里的时候，你必须要有自己正面思考、自我肯定的能力。不管遇到的事情是怎么样，你必须要正向的思考。那这个就是我们现在在做的事情，我们在做宠物用品推荐的商务的网站。那当然现在会有很多的 bug 还没有去完成这样子。那这是我们利用部落格来做我们相关的一些资料的搜寻，然后这些我们上面写的东西都会放到 Facebook 上面去。那我们之后要做的当然就是宠物用品的推荐销售。那既然在这里，刚刚也有很多朋友是有养宠物的，那因为我们不需要各位的肯定，或者是各位跟我们说你做得很好或怎么样，我们需要是各位的否定。你跟我们说我们的网站多烂，或者是说你现在有在网络上购买一些宠物的用品，我们跟它的差异在哪里，我们有没有比它好，我们要的是给你们更好的价值，那才是我们存在的意义。那如果说呢，各位，因为我也不是很大方的或很外向的人，如果你想认识我，或者是想有养宠物想给我一些建议的话，那你可以不管是 email 给我或怎么样，或是单纯来跟我交换一个名片，或喝杯咖啡都很欢迎，谢谢。非常感谢世奇的分享。我之前在看《读者文摘》那本书的时候，有提到他国外的调查，人最有灵感的时候，你知道什么时段吗？是在洗澡的时候。所以刚好提到，你有做任何事情的时候，进去厕所，不管你是贾博士还是有更伟大的名人，但是那时候是最有灵感。我觉得后来我看那个，我觉得验证非常有道理。我觉得我每天做最开心的事情的时候，是在
我洗澡的时候想到一件事情，然后洗完澡出来去把它完成掉，不管是工作，不管是生活，任何事情，那时候最有成就感。